琼瑶老公皇冠集团创办人品星涛卧病多年，今天被家人证实已在5月23日病逝，享年92岁。琼瑶在个人社交平台发文悼念，文中她回忆了自丈夫因尿毒症入院以来的3年日子，感叹：“星涛，你解脱了，我也放下了。从今以后，我要活得快乐，帮你把过去3年多的痛苦一起活回来。”你若有灵，保佑我在有生之年只有笑没有泪，活得像火花，行吗？好吗？永别了，我爱。据悉，2年前琼瑶为了是否替品星涛插鼻胃管，跟继子女意见不同，曾引发家人互相指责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